我们今天要去米兰。到米兰的火车竟然有发免费的水杯，超赞的！多灵狗会发现。We are in Milan。我们 check in 我们的 Airbnb 了，好大哦，米娜桑。我们来开箱，嘿，这里还有一个连通的，也太大了吧！哎，等一下，厕所，哇，这有一间房啊，好大哦，有点复杂，哎，也太新了吧！哈，我不敢自己睡，哎，这是一个厕所，这个也很大，这里还有一个厕所，那你打开窗户。好美啊、哦！入住，欢迎入住。哦，开了，真的很美，而且空间很大。这个我没有用0.5倍，我没有用广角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剧情。来米兰的第一件事就是去逛街。刚凯文发现了一件很让他振奋精神的事，就是我们找到了一家 Jollibee， 好美哦，好多人哦。天空超蓝的耶，天气很好。我们今天呢是要搭电梯上去多摩，然后看风景，所以现在又来到多摩这一区了，超级多人。这边好像是爬楼梯的。我们现在在最顶楼，这片乌云也太可怕了吧！但阳光很好。下来就可以直接进来教堂了。这个屋顶跟窗户真的超级爆美的。我们要点光明灯了，点完要许愿哦。这样好像点完了。感冒赶快好，不要再打嗝了。我们来米兰的 Starbucks Reserve， 哎，太美了吧！
意大利麦当劳没有 hash brown， 没有 hash brown， 也没有玉米浓汤。美国有玉米浓汤，美国有没有？只有台湾有。Z Z， 哎，这里的 cheeseburger 才1.8，怎么那么便宜？那个麦香鸡要5块了。哈，我刚刚看到了。你这个好像4.9，四块九。为什么这个特别便宜？就是麦香鸡堡。晚餐来吃涮羊肉，这个太丰富了，好赞哦！吃太饱了，有点很赞。哦，哎，它那个芝麻酱是好吃的。今天难得三个人齐聚一堂。另外一个在那里，我们今天两个人都戴了昨天新买的墨镜。克松终于恢复痊愈，可以跟我们一起出来玩耍了。我们要去找鱼堡吃 brunch。这家就是我们今天要吃的，可爱，在公园边。我们一个人都 order 了两杯。这个是 smash pot ovo， 很难念。smoky shrimp 吗？啊，这个好可爱，这是一个 egg sandwich， 然后加 cheese， so good。我们吃完 brunch 了，准备逛这一条街，逛到运河区。今天天气真的超级好。古董市集，一个月才一次的古董市集，就是在地人陪逛。想买，但带不回去。我们在这个漂亮的庭院喝咖啡。太阳好大。For you, I thrill on blueberries。来吃 gelato 了，这家是朋友推荐的 ，Latte Neve。我们来一个日本的选品店，超大一间的。我们在最知名的米兰 LGBTQ 街吃 aperitivo， 迟到的他娘。哇，今天是我的生日晚餐，要在这个 building 里面吃，非常的高级的感觉，大家都为我盛装打扮，当然我也是有打扮的，好吗？当然不能辜负他们的期望了。Hello 各位，我们今天要去 Lake Como， 就是在一个米兰坐车大概40分钟的地方。今天又只有我们两个行动，拖队行动。然后我等一下要挑战在米兰的火车上快速化妆，
因为昨天玩到太晚了，而且今天脸超级肿。我刚手机掉到水里了，米娜上，还去捡，好好笑，好好笑。在那里，在石头上面。这手机好漂亮，有手机吗？有哎、欸。然后我的手机目前安然无恙，应该是没事了。iPhone 真的蛮厉害的，掉下去有没有五分钟啊？应该有五分钟，因为我是很震惊，不知道怎么去捡。不过还好后来有成功的捡回来。然后手机壳里面是水，但是手机好像没什么事。船要准备去 Bellagio。来了，玩到北拉久了。我下一次一定要来这里住，这个也太美了吧！这不知道是什么。沿着河岸，我们要走去植物园。我们要来这个植物园，很酷哎，超美的。这应该是唯一一个在湖边的植物园吧。现在到了植物园里面的一个私人的 villa， 是不可以进去的哟。哦，有人在拍婚纱，超美的！有人在拍婚纱，这个上面是有雪的，雪山呢。我们在小巷。吃饭，我们点了一个海鲜披，点了一个 ravioli， 然后我们刚点 green salad， this is green salad， literally。我们吃完了，再回来逛逛。see， 好多有钱人的船哦。就一把小伞跟两个巨人，这雨停了，米娜桑。这棵树是什么树？小朋友好棒！哦，还有米娜桑，今天要走我们最后一个算是有意义的行程，我们要去看最后的晚餐。然后结束了之后就要疯狂逛街，最后一刻的才买了。到了，先去领票。最后的晚餐的 partial， 小朋友戴黄色帽子，校外教学超级可爱，有够可爱的啦！他们怎么都戴一样的帽子？我们看完，然后现在来经过城堡来看一下。
这是以前的 day two， 这个就是城堡，然后这是多摩，多摩就在整个城市的中心。意外的想来吃一个 Hong Kong crossover。哇哦！陪这位先生购物，其实看得蛮爽的，对吗？我拿到甜甜的水，我上到贵贵的厕所，今天还来。我们在这家香氛店买的，它的味道很特别。我下班了，你下到，你下到了。阿贝利奥，亲亲。我们要离开米兰诺，好荒谬哦！